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好不容易过了这么多天，那我们也好不容易才讲完第一个大愿但实际上呢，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虽然还没有谈其他的大愿，但是呢，比较主要的这个内容，或者是它的某一些意思呢，就已经谈到了。因为我们谈到很主要的一个部分呢，是我们在一般的这个信仰，或者是我们的用功的方法里面，那么也包含了普贤十大愿的这个愿行那为什么在这个经典里面呢要把这个十大愿行安放在经典的最后面，类似做一个结论的部分？那么把这个修行呢实际的一种用功放在那个部分来说明它。所以我们就知道说，我们现在用功的这个方法，跟菩萨要完成这个菩萨道的这个行持，它是可以贯通起来的。但是呢，它还是有层次上的这个分别我们在实践的时候呢，看起来我们也在做这些事情。那善财童子53参最后要完成的时候，也做这个事情。那有什么分别呢？又有什么地方是可以贯通起来的？那么当然从事项上来看没有很大的差别我们也在礼拜善财童子53参到这个普贤行愿品的时候，也是礼拜。那么两者之间的礼拜都有共同的地方，也有不同的地方。那我们之前提到说，我们很多时候呢，都会把它们怎么样混淆在一起所以昨天我们提到了说，我们修行的人看山是山修行有一定的高度成就的时候，证到了这个空的智慧，看山不是山。然后证到这个空的智慧，无我的智慧，那么这个生命因缘生因缘灭的生命，它还是在这个世间视线呈现出来。那么这样子的话呢，它在现实生活中，它要怎样去运行它的这个现实生活呢？所以它看山还是山，看山是山跟看山还是山都是山，但是一个有经过这个不是山的过程，然后才回到还是山。那么这个差别就在那边，差别在是山跟还是山都是山都要两个都有是山
那间中要经过这个所谓超越的这个过程。那么超越的过程呢，经常在我们的经典论点里面呢，都用否定的方式那么这个否定的方式呢，是经典里面谈到的，比如说我们念心经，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它的不是两个，就是我们现象中所有的相对，在这个过程里面呢，都同时被否定。那么这个同时被否定呢，才是真正的无分别心。这是用智慧看清楚了这两者，比如说生灭，看到很清楚了，知道它是因缘生因缘灭的。然后在超越的时候呢，就知道因缘生因缘灭，它的本质，它的本性就是不生不灭。所以同时把生和灭都否定。那么这样的一个方式呢，在中观的论点里面也讲得很清楚。所以中观论一开始呢，就有所谓的8部4对有8个部。那么这些呢，都是说明我们在修行的过程中，这个空的智慧，这个所谓不的这个智慧非常的重要。那么经历了这个过后呢，我们才真正能够有这个智慧的，有明白的这个所谓的无分别心。那么我们再回到现实生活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无分别心，它的作用就在我们的心里。但是你在现实生活中的时候呢，看起来还是回到现实。那不同的地方是，你是从一个高度，然后看清楚，然后再来实践，跟我们在平时还没有看到的时候去实践，它层次就不一样，境界就不一样。那如果呢，我们不清楚这样的一种情况呢，我们就掉入到不知不知跟不是那个距离就相差很远了所以这个是我们一定要清楚的。因为佛法，我们在修学佛法的时候呢，除非你们在一些比较有系统的课程里面，老师呢就会有系统的、有次第的来教学。那么通过这样的教学呢，我们建立这个次第的时候呢，我们才能够比较清楚。一般上我们看佛书的时候呢，有时候我们就看的比较没有系统的看，没有次第的看。所以等一下这部经典这样子讲，那部经典那样子讲。然后我们之前讲过，就是祖师们发现到我们读书的时候呢，读经典的时候呢，常常会掉入这个混淆的那个状态就是看不清楚、分别不清楚的状态。你要把一些形词呢也混乱了，结果在我们的现实生活中，常常做一些看起来是在用功的这个行为，但是呢，却可能离真正的用功还是有一段距离的包括我们昨天提到说，你也来拜佛，对不对？但是呢，你是用一种慢心来拜佛，觉得自己已经很厉害了，拜佛只是意思这样那跟你真正明白了以后很恭敬的来拜不一样了那恭敬的来拜，跟你明白到因缘生因缘灭的这个法则再来拜，那又不一样了。所以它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次第。所以你们在用功的时候，做这件事情用功用得很好，就继续一直用
那么在用功的时候，表面上看起来你还是用同样的方法，可是为什么有些人用同样的方法，跟我们用看起来跟他相同的方法，我们所体验、所体悟的不一样啊？所以有些人在读经有所体会了啊，那么有所体会了怎么办呢？继续读经，继续再读下去，你对这个经就越来越深的理解，然后有很深的理解，甚至有了一些体悟了以后怎么办？继续读经啊！古人就是这样子用功，所以他们才能够不断的超越啊，不断的提升到完成。那如果我们呢，总是想东想西，学一点就觉得哎呀这个够了，再学一点又觉得够了，学来学去学得很杂，但是呢不能够提升，甚至有时候学多了以后呢都无所适从啊。有些人学佛学到不知道怎么办呢，因为这部经讲这样，那部经又讲那样，他又分不清楚，他又不懂得去判摄它，所以在这个用功的过程里面呢，我们就知道事项上有很多用功的方法，表面上看起来是相似的，但是它有不同的地方。它这个不共的地方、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就是在我们的心灵的空间，就是我们的心灵对这个法的体验、体悟啊。对法的体悟呢，其实就是一种智慧。你的智慧的高跟不高啊，智慧高的话不一样。同样是拜佛啊，为什么有一些人拜佛他有很高的成就？像我们在禅堂里面拜佛，我们也有很多的不同的指导，老师会给你一些提醒。然后我们在禅堂同样也是在拜佛，有些人在拜的过程里面就能够达到身心统一。那么有些人在拜的时候呢，就起烦恼，一下起来又累，一下又起来。那虽然有些也是很恭敬的在拜，但是拜多几次了以后呢，就开始觉得，哎呀，好像拜的没有什么味道，你的心里有杂染，那么有一些障碍出现了，你不能一心的拜了。但是有一些人拜，他就拜到身心统一，甚至有一些人在拜的过程里面，他开悟了，有了智慧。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很多过程呢，很多方法在运作的时候，表面上看起来是相似的，但是呢，它内涵是有层次的，就是我们内心对这个方法的理解啊，还有这个方法在运作的时候，它有这个能用功的人跟所用功的方法。那么有些方法在用的时候，它还会有一个对象，这些都有不同的这个层次的啊。你自己本身内观，跟你观外在，还有你观这个所礼拜的对象，比如说我们礼敬诸佛，因为我们礼拜是一个形式，能礼啊，我们所礼的就是佛。那么在这个能礼所礼之间，我们要用什么心啊？或者我们所礼拜的这个诸佛，我们对他了解多少？你看，它都呈现出不一样的这种体验啊。所以呢，我们在用功的时候呢，一定要经常反观我们的内心啊，不断的提醒自己。所以为什么在佛法的修行里面，我们要出世间的话，一定要有定和慧，一定要止和观。那么到中国的时候呢，我们把它融成一体，把它叫做禅叫禅修。因为你只有不断的往内，你才能够更清楚的了解到自己内心的这个状态啊。禅修的时候呢，
很多的功夫都是往内观。那么其实呢，在这些方法的运作的时候呢，它虽然没有直接的讲，但是当我们在应用这个方法的时候呢，也是一样啊。禅修的方法呢，它所谓的止观是用一种静态的方法来用功。那么静态的方法呢，它有一种对治的作用，因为我们平时的动态呢比较多，现实生活中我们大部分都处在动态里面，很少能够静下来，然后呢反观我们的内心。那我们现在修行的方法呢，它是借用我们身体或者生活中比较熟悉的一种方式，就是在动态的方式，然后在这个方法运作这种善巧运作的过程里面，帮助我们看看我们能不能够在这个过程里面，因为我们很用心很专心的用功，就发挥了一种所谓禅定的这个功夫啊，止观的这个法门啊，处在一种安定清明的这个状态。那安定清明的状态呢，很多时候我们就会反观啊。那么你在反观自信观自己的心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到说，你的用功的方法，它在表面上事项上看起来没有很大的这个分别，可是呢，在理上面，在心灵的空间上面，它就有不断的提升。同样，我们看到一些人在打坐啊，有些人做得很好，做得很久啊，甚至有些可以入定了。但是在佛教的角度来看，入定只是处于一种很安定、很安静的状态。那么这个很安定、很安静的心，它能不能够产生这个智慧，就需要我们有这个观。所以有一些人他修定的时候呢，他表面上看起来坐在那边，可是呢，他不断的反观自性，最后呢，他开悟了。可是有一些人就处在那个很安静、安定的状态，止境了，然后他不一定能够进入到很深的这个反观。所以有些人说，如果打坐啊，这样不动的一种状态能够成佛的话，石头就成佛了，对不对啊？对不对啊？石头也做很久了啊。还有人说，哇，吃素功德特别大，然后吃素呢就能够成佛。那马、牛、羊都成佛了吗？形式，马和牛和羊都在吃草，他们吃素比我们还纯，我们还加很多东西，对不对？可是呢，他们始终还是马和牛，因为他们不可能往内观。像我们吃素的时候呢，我们还有一些人他会去体会为什么我们要做这样的事情，我们为什么要吃素啊？因为我们吃素呢是有一种慈悲的心，然后去能够去同理这个众生的心。因为众生如果被伤害的时候，被杀害，他的肉被取来吃的时候呢，一定会产生很多的这种嗔心或者是贪生怕死的心，然后心里面产生这个恶念的时候呢，对他就不好，然后我们去制造这个不好给他们，那就不好。所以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是有反观的嘛，那就不同。所以为什么我们人学佛，我们才能够有成就？因为我们人有这个所谓的意念胜，有这个理性的这个作用。我们要把理性的这个无明、这个迷惑，慢慢的通过一种反观慢慢通过一种思考慢慢通过这种禅修的方法，那么更深的去
让它的功能发挥出来，那就把我们的烦恼清理掉。所以这个修行看起来都相同的。那你们来念经，大家都在念比如说我们开玩笑的说有口无心，对不对就是你在那边念得很开心我也是念得很开心，可是念完了以后呢也没有什么。你们有些同学说哇这个法会很殊胜希望再办再办不再办都不是重要的。念完了以后，你们念完了就把这个经典请回去，自己在家里念你天天都念80华严还得了？对，但是也不要只是念叨叨念对，所以呢你要念出这个智慧。念的过程里面呢，你就有一些句子过了就会引发你的思维。那么有一些这个经文念过了以后，你就会观想。有些经文过了以后呢，你就发现到哇这个佛菩萨太伟大了这样的行持他们都能够做到赞叹。然后我们要称赞如来了，对不对如来的功德无量从经典里面我们就看到那就升起一种恭敬的心理。恭敬的心理是我们内在的恭敬的仪式呢是礼拜，然后我们有时候用礼拜的方式来传达这个恭敬你们在拜的时候哇真的很虔诚然后拜到自己内心里面的那种对佛菩萨的理解，对经文这个法义的理解在拜的时候呢发现哇这个太好了。然后在拜的时候呢，这个恭敬的心慢慢就从你的动作里面呢就流露出来所以有时候我们看人家拜佛你们到寺院去看一些人在拜佛，你可以做旁观者站在旁边看。然后有些人你发现到他拜的时候呢有点草草了事这样咻走了不然就会在那咔咔咔头都咔咔咔都会响，但是你觉得这个人没有什么恭敬心那有些人在拜的时候你就发现他说哇他整个过程然后在拜的时候呢哇让你感受到他的动作就是真正是一种很恭敬的那种心理呢流露出来的我们有这样的一种心理以后呢，我们用身体来表示，我们也可以用我们的语言来表示语言表示的方式呢就是称赞。所以我们要称赞如来那么诸佛如来都是我们用的这个名词，那么指的都是佛那当然我们也知道说我们有很多是翻译的，那么有一些用词呢是原本比如说是梵文的或者是巴利文的，那么在当时印度流传的时候，这些文字在应用的时候它有它的原意在那边，然后我们为了要让我们不是在这个语言系统里面的人知道，所以呢我们就需要做这个翻译的工作。那翻译了以后呢，我们就从我们自己本身的语言去了解它那么在对佛陀的这个称赞的时候，或者是给佛陀的功德所谓的安放适当的名相来说明它，那么大家共同承认的，或者是不管哪一个系统都会念到的，就是
如来有10号，你们会不会念啊？如来应供正遍知明行住善事世间劫无上士调御丈夫佛天人师佛世尊。这个虽然10个句子呢，其实可以分成10个，也可以分成11个哦。那么后面一个呢，就是